大家好，我叫 Nur Amira， 你们可以叫我阿米拉。我今年25岁了，我是马来人，我出生在槟城，我现在住在斯里兰卡。我的生日1995年1月22号。我要一个幸福的家庭。我家有5个人，爸爸妈妈，一个姐姐，一个哥哥和我。我是中学科学老师，我每天早上7点去工作。我喜欢绿色，因为绿色代表宁静和吉祥。很高兴认识大家。你有什么爱好？我喜欢看书和上网玩游戏。你喜欢吃什么？我喜欢吃炒面和面包。你会去中医院？我会上中医院。我会说马来语、英语和中文。我的马来语和英语很好，我的中文不太好。我会说一点点。有时候，有空的时候，我喜欢去购物中心买东西。周末我有时候上网，有时候去跳椅。你会下雨的时候，我会待在家里。我的妈妈会说英语。